你们还有人进来了？你们呀，让他，这，这，这俩给勾走，走，兄弟们，出发！有敌人，封住他们，拦住他们，不让他们快，小心！ 马上派人去增援指挥部。按照孙洪柳的计策，丁家少爷兵分两路，一路潜入城内偷袭日军指挥部，吸引日军主力，并将他们牢牢地牵制；另一路趁虚而入，突袭城门，抢夺丁代峰遗体。此刻计划进行得十分顺利，所有人的心中都浮现出一阵喜悦。这一次，一定能带大少爷回家。给我杀！ 这回你没算出来吧？道高一尺，魔高一丈。丁家人最终还是低估了武田，低估了这个狡诈而又凶残的对手。武田派出齐明虎麻痹丁家人，但他从来没有相信过齐明虎拙劣的演技，也深深握住了孙洪柳传统观念的命脉。对丁家人来说，局势瞬间已经变得 万分凶险！二少爷，我们被包围了。原来是丁家二少爷，既然来了，就别走。
二哥，孙洪六，和我作对，那就看看咱们谁赢。三哥呢？大少爷、大小的被炸死了，我们中计了。不能把二哥扔下，带着二哥，咱们杀出去！大队长，好枪法！为什么来这么慢？指挥部的警报已经完全解除了，果然是那个老东西声东击西。大队长，城门我已经重重围住，他们绝对跑不了。就剩这一个，一定要活口。是。这是老几啊？嗯，这个，老六。看着闻着彬彬的，岂会用枪？丁家人们，不奇怪。 老六，听虎哥一句话，把枪放下。大队长说了，会留你一条命的。哥哥，看来我要去陪你了。六少爷，这是你最后的机会了。 老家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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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说话呀！你说话呀！你哑巴了？啊，你哑巴了？